家好，我是 Ken。 今天的影片呢，要来跟你们分享的东西是这个无竹的空心笔。那这个空心笔呢，其实我已经拿到一段时间了，但是因为我觉得它那个填充的过程真的太疗愈了，然后加上这个笔我自己有实际用过朋友的，我觉得是还蛮好用的笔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就等一个有空的时间，然后来录个影片来推坑大家这样子。好，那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无竹的空心笔。其实它这个一包里面啊，应该是有五支的，但是我这个是跟朋友一起分，所以我这边就只有两支。然后它就是五支会这样排排站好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的部分。后面这边的话有一个简单的步骤，告诉你怎么去操作这个笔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它里面的内容物，它就列在上头。其他的话应该就是一些日文的介绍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我之所以会对这个笔有兴趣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在大概两三年前有在写钢笔字的时候买了蛮多墨水的，当然跟一些那种很多很多人比起来我是小小咖啦，但是对我自己来说，我觉得应该是我这辈子都写不完的墨水量了。然后呢，这些墨水在我没有写钢笔之后就一直被我闲置在旁边，然后我就一直不知道要怎么办。因为我其实不写钢笔很大的原因是因为我懒得洗笔，好，这是一个蛮烂的理由啦，但我真的是懒得洗笔。然后我就一直放，一直到这个笔的出现。我第一次看到它是在一分之一的 Instagram 上面，然后我那时候看到就觉得，好像还不错，这样子蛮特别的。但是因为我没有实际用过，然后我觉得网络上面好像相对的使用分享也比较少一些些，就我看了一下就没有什么感觉。然后后来是有一次跟朋友聚会的时候，他就带了这个笔来，然后他就跟我们说，你们一定要写写看有什么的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天哪，这不就是我那时候在一分之一上面看到的吗？我那时候就一试写完，然后我就马上说我也要。然后结果另外一个朋友呢，就从他的包包里面拿出这一包来，就说我这边还有，你要吗？然后就说我要，所以我当下就马上购物成功。好啦，前面跟你们分享了一下那个购物的心路历程。那这边呢，可以看到它有这个空的笔管，它是这样子，拔盖式的，拔开来前面有一个笔头，笔头这样摸起来硬硬的。然后这边的话有它里面的棉条，这个棉条的话外面它有用一个塑胶，被我拆破了。这个棉条的话它外面有稍微一个塑胶壳装起来，这样手在摸的时候比较不会沾到。然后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这一包的话呢，是它后面的一个笔盖，就是你把这个填完之后要把它放进来，然后再把它这个盖起来，就是自己组装一支笔的感觉啦。那最后这个小白贴呢，就是可以做一个标示用，就这个我应该不会用啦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今天就打算从我这一堆分装墨里面来灌这两支笔，因为我想说这样刚好一个分装墨嘛，就是细细一支可以直接这样弄进来，应该还蛮不错的。然后我已经很久很久没有拿起它们了，所以有点忘记大家都是什么颜色啊，然后什么品牌等等的。我来挑挑，我想要挑一个，我刚拿这个我觉得还不错，绿色系的，你看这个绿色还蛮好看的。然后再挑一个蓝色好了，比较常会用到。我看我有几种蓝色，这个好像蛮厉害的耶。啊，要吸这个吗？然后还有这种没有标示的，根本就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一罐欧噜噜在那里。这个我也想不起来是什么了。这个是，好像这个我有一整罐，朋友送的。然后这个是蓝色吗？他写海岸什么的，所以我觉得它应该是蓝色。好，就先选这两个颜色好了，就决定是你们两个了。然后呢，我要讲什么？然后呢，我的朋友因为已经有用过这个笔了嘛，然后他那时候就有跟我分享说，他有试着把两个颜色一起放进来，他说是可行的。然后我们就是那时候在想说，要测试看看这个到底可不可以重复用，因为觉得他这样用一次就丢掉，其实也蛮可惜的。因为他的那个原理其实就只是把墨水吸进去之后，再让它从底下这个笔管出来，所以照道理来说，他上面这边写完，你应该可以自己再加墨水下去。然后他那时候是跟我说，他原本上面就是加了一个好像红色系的吧，然后放进来之后觉得那个颜色跟他预期的不太一样，所以他后来又用沾的方式去沾了另外一个颜色，然后写起来就反而有一种奇幻的感觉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，就还蛮特别的啦。然后这边准备了卫生纸，先从这个蓝色的开始好了。
官方的说法是说要用镊子夹着然后放进来，不过你们也知道我就是一个懒人，所以就直接这样就好了。哦，吸超快的，一放下来就马上往上吸了，你看好疗愈哦，天哪。然后它就会一路到底，结果这根本也吸不了我多少墨水啊，所以我其实还是会剩下蛮多墨水的。我觉得就让它整只吸饱，再拿一张纸好了。然后它官方有一个使用说明的影片，它就是说拿起来之后要把外面这边再稍微擦一下，我想等它这边上面看会不会填满一点。然后等这个的时候呢，我们先来开另外一瓶，是绿色，我觉得这个绿色很美，有一种那种奇幻森林的感觉，有一点点青苔感。这个就直接丢进来，超快，你们看里面超快，马上就吸上来了。好了，我录这支影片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要给你们看这一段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吸墨的过程实在是太疗愈了，然后配上我很吵的声音，好好看哦，这个绿色是不是真的有那种树林的感觉？然后你看那个墨水就这样一直下降，一直下降，这一罐其实默默的快被吸完了耶。刚刚还想说没有吸走很多，结果它其实现在已经到底部这边了，因为它旁边有卡一点在那个壳上面，不过它实际上其实已经剩下底下一点点了，你们看。然后这个绿色也是吸蛮快的，好，它已经吸饱了这一只，先拿起来，这个准备好，然后稍微擦一下。如果你很怕沾到桌子啊，或是其他旁边的东西的话，建议你们可以在底下垫个废纸。然后最后一个步骤就是把这个壳给压上。嗯，就这样。再来绿色这一只，看起来差不多了。然后这边提醒大家，用完墨水之后一定要马上盖起来，好不好？答应我，马上盖起来，不然你那个手不小心挥过去，真的是有苦说不出，就来不及了。然后我买这个笔就是希望可以把我这边的墨水消耗掉。其实我抽屉还有一些大罐，我之前有买过，顺便分享一下墨水好了，好像很久没有分享墨水。之前买过这个其实有三瓶，但其他的我好像两瓶送人了吧，我有点忘记了。再来是这个绿色也超级无敌好看的，那时候好像在民生社区买的吧，那时候买这一瓶我记得也是花了一些钱的样子。再来挖到这两瓶，这个是朋友送给我的，是生日礼物，我那时候真的觉得超开心的，因为那个时候是我大概刚开始写钢笔没多久，然后他们就在我生日的时候买了这个应该是年度色的墨水送给我，非常的开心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茶色，其实我好像还有一个是那种蓝色系的，但是我刚刚看它不见了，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我刚这一管的墨啊，好像不是蓝色的，因为它这边出来是黑黑的。但这个应该很肯定就是绿色，你们看，好喜欢绿色哦，我真的是一个绿色控。然后这个盖起来。啊，我的墨水拿出来献丑了，真的是在干什么东西。然后你们看这边它装起来之后啊，绿色的就慢慢的吸到前面来了，有看到吗？这边一点点，所以这一支应该已经吸的差不多了。你看前面就这样黑黑的，然后我来试写给大家看看，本子一样是 Midori 的本子，这一本我在上面写了2019，然后转眼2020已经又要到年底了，时间真的是快的不可思议。这一页，你们看这个影片的时候，这一支影片应该已经上了，就是我上一次在这边写莎拉莎的试色。哎，这个怎么了？太满了吗？它这边竟然溢出来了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然后我来写一下这个无竹空心笔，然后这个墨水的颜色是。
我跟你们说，就是我算是一个写中文字会偶尔被说好看的人，但我写日文字呢，整个就是丑到不行。是真的有人跟我说，欸，你写日文好丑的那种，不是那种开玩笑的，是真的认真的。哎呦，再来是绿色的这个，你们知道这是谁的字吗？你们可以猜一下，他应该没有在经营 YouTube 频道，不过我觉得他的手账也都贴得很好看，可以去寻宝一下。他的手账是，我每次聚会遇到他，我都会把我的手账嘟到他前面，然后说拜托帮我贴的那一种。他写起来的感觉很像那个无印良品的六角笔，就是这个，大家小时候有买过吗？我小时候超爱买这个笔的，他写起来感觉跟这有点像。我先把这边写完。我每次都会这样讲话讲一讲，然后开始搞尾，然后就会讲去别的地方了。后面的日文太长，我有点懒得写。然后这是减43，是不是很棒？你就可以跟我一样消耗一些用不完的墨水。然后这个我等一下想把它打开来。哦，对，讲到打开来，就是我们有发现你稍微拿剪刀这样子。欸，其实这是我第一次试，不过这是他们跟我分享的，我觉得应该是可行的，就这样稍微这样拉一下，它就起来了。所以就像我刚前面有跟大家说，它可以重复用，然后如果你想要打开的话，你就是可以这样打开。我想把它擦干净，我受不了。这个好像那个大家吃乌贼的时候，不是都会把它咬破？不是，大家吃乌贼的时候，不是都会里面有那个一个黑黑的东西，跟那个超像。我想把它擦干净一点。那就这样吧，这样至少看起来舒服多了。好，然后再压回来。近一点给你们看一下它写起来的那个感觉，它其实就是笔的粗细大概是 0.4 到 0.5 左右，然后写起来感觉是硬硬的，就不会软软的，然后对，大概是这样子，有点像细细的彩色笔。这边给大家看一下无印良品这个写起来的感觉，写起来真的超像的，它连笔头其实都有一点像。一起看好了，这两支笔的笔头都是做这种细细的。无印良品这个的粗细我觉得应该也是 0.5 左右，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他们两个写起来的感觉。这样子粗细的话是差不多的，然后写起来的感觉我觉得无印良品的笔头是再偏软一些些的，那无竹的话也有可能是因为我才第一次用，所以我觉得它写起来的感觉偏硬，但整体书写的感觉我觉得是还蛮好的，因为毕竟我前面有跟大家提到说我已经有先写过朋友的了，所以我那时候写起来觉得还蛮顺的，然后笔的握感也还算蛮不错的，所以我那时候才会说那我也要买这样子。然后它的笔我记得价钱也不贵，一支大概是50块钱60块钱左右，大家可以依照自己平常习惯的通路去购买。那像这个的话在网络上可以找得到，或者是你们可以从独立文具店里头找得到，应该是都有贩售，就是如果没有看到的话可能就再跟店家问一下下这样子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又在一片混乱中结束了。我实在是很久没有把我的墨水拿出来了，所以真的是看到这个笔的时候觉得太兴奋了。然后我想说肯定是有人跟我一样墨水就搁置在旁边很久了，是吧？有吧？我应该有伙伴吧。然后我就想说那这个笔我用到了觉得还蛮不错的，然后价钱也不会很高，加上又可以把以前喜欢的那些墨水，然后喜欢的这些颜色再拿出来重复利用，我觉得是挺好的，所以就想说针对这个笔来做一个开箱的分享影片给大家。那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